选择想捕捉的宝可梦吧。大家好，我们在美梦成真门市4星卢卡利欧 and 4星大钢蛇，可能玩一下就要走了，要只是来稍微看一下而已。哦，3星皮卡丘，3星灯火灵，太开心了吧，很幸运的感觉哦。这是鸭子要的，到时候带去台北大安森林公园。哎呦，新源 7发，不是、啊，大润发成真门市右键修好了，10月2号。今天是3号了，大钢蛇，3合1奇怪，4星路卡利欧 and 1星小 baby。招式的命中率提升，对战开始，连打有方超验小八。我方的连打2个按钮，大地神力啊！效果绝佳。哦，伤害还不错哦，比我想象中的还好。连打有方宝可梦加油！我方的攻击轮盘，瞄准红色的攻击提升。暴击环，效果绝佳。有了，来左边4星路卡利欧，右边1星超 baby， 右边有交换的机会啊。补画时间，但是希望能够把这张路卡利欧招下来啊，因为它真的非常好用。摇杆球向前，全力无双，激烈拳，是精灵球，完了，没事，能捕捉都是好球啊。1 2 3 QQ， 哎呀，可惜，这次爆的毫无悬念。太好了，捉到宝可梦喽！交换，还真的哎，投币，那是不是要给我们4星的啦？拿张4星卡片来交流吧。宝可梦要不要跟我的交换呢？好啊，啊，结果拿到3星的。哦，攻击胶囊。选择想捕捉的宝可梦吧。哦，这边有3星的基格尔德出现了，感觉刚刚应该是经历了一场大战，因为好多3星、4星哦。草丛特别大，那应该是要直接给了，谢谢陶给3星基格尔德颠覆大战，非常可爱的一张卡片。像家里放的那种模型玩具有没有？那我们等一下就用这张来打看啊。嘴巴没有张开，但是却有声音，这应该就是它的伏笔了吧？它会赋语术啊。附近的宝可梦听到话了。所以用4星大钢手 and 3合1直怪，我们用双地面系对付它。快一点吧！好紧张哦！哦，没错，果然是我们基格德4星的比较快，但其实速度2只差不了多少。攻击轮盘，瞄准20点，对手按到盾，这下不妙了。大地神力。哦，3合1直怪1级搞定。连打有方宝可梦加油！我方的攻击，瞄准红色的10点，哇，对手按到盾，渐渐齐发。糟了，速度再快一点。有反击机会吗？对手的攻击，防御轮没有。瞄准黄色的符号。2只的攻击也才差10点而已。但是4星的基格尔的防御比较高，血量过半。我方的攻击轮盘，瞄准红色的攻击20点，
效果绝佳。有啦，左边4星大纲手，右边2星3合1奇怪。我在猜啦，剧情应该是会这张等下逃跑，然后进入强大宝可梦气息之后，2张双4星这样。大家可以期待一下，我们有玩已经玩了蛮多道的，所以大概知道它会怎么去演变哦。1下了，2下，3爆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然后接下来应该就是进入强大宝可梦气息，捕捉双4星这样。哦，这边开灯了。OK， 我们才水之波动。我们这里呢是台东的美梦成真的成真门市。它的右键就在昨天拍完影片之后，今天修好了。哎呀，居然没按到，可惜了。前天修好了。是确定要被我们击败没错的啦。跟我走吧。效果绝佳。左边4星大纲手，右边1星潮 baby， 希望有这个机会，可以让他成为我们的伙伴，抽给大家。超级球！太好了，是超级球！超级有缘，超级球应该是要顺利捕捉了。噔噔噔 ，1 2 3， 这，哎呀！居然捕捉到了1星的超 baby， 看有没有交换机会。如果没交换机会，应该有强大宝可梦的气息。哎呦，今天的台子很硬哦。好球！哦，化石翼龙，底下是大钢蛇，这个应该要直接喷了，我猜，草喷。这张化石翼龙也是 Mega 的啊。QQ 草虫很小。拿下我们的3合1磁怪吧。用摇杆球学好后，是哦，化石翼龙出现 ，and 3星皮卡丘。左边小狗基戈尔德，右边的话是燕白球雷姆。它那个化石翼龙残血是那种锁血，应该是锁血，不是残血。也算了，来了20点，肯定可以的，拜托击中就好。对啦，左边4星化石翼龙，右边3星皮卡丘。那这2张如果有下卡鸭子，都会把它抓下来哦。没办法，因为我想要红色的皮卡丘幸运卡夹。奇迹道具奖励。叽，是吧？神预测，大师球。好久没有大师球了。这边我们直接投60啊。来，有需要化石翼龙的，麻烦留言，我需要化石翼龙，就可以参加抽奖啦。那这就是今天的奖励了啊！给头大仔，这张是岩石系招式哦。皮卡丘给头大仔，哦有哎，感觉好像是要再去换一下钱的。找出宝可梦，出来吧，路卡利欧。680， 4星大钢蛇 and 4星路卡利欧，哎，双4捕捉，有机会，鸭子去换个钱。专属的 Z 招式，摆出全力姿势，累积 Z 力量。75点 Z 力量，哎，喷天灭世之光爆！哇，好久没有用这一招了，哎，真的有够帅！哇，太华丽了吧！核弹等级啊！再见了。OK， 大钢蛇顺利的击败了，来大家把力量借给鸭子好吗？左边4星大钢蛇，右边4星路卡利欧，这次是4星的双轮盘。叽！哎呀，只有超级球哎，不过没关系，很大的几率可以再捕捉1张。好厉害！右边刚刚有看到吗？是彩虹哎，
那我们就可以顺利的捕捉路卡利欧了。一下啦，这边呢3，哎呀可惜，好吧，那我们抓路卡利欧不错啦。那今天的话一样有2张4星可以抽给大家啊。Get to 大赛拿下了，我觉得真的比较实用啦。比较下来的话，当然 Mega 大钢蛇好像就比较弱一点，但是路卡利欧是好用的。好，那就这样子啦。有需要路卡利欧的一样留言，我需要路卡利欧就能参加抽奖啦。OK， 那样子差不多就玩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好嘞，那最后也恭喜画面上2位观众抽中了上支影片的奖品，再麻烦尽速到鸭子的粉丝团跟我联络。那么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就下一回再见了，各位，拜拜。